祝您穿书愉快。我穿越成这不智障中马文的男主了。你在听师兄说话吗？成功绑定角色，苍穹山派清净峰峰主，人渣反派沈清秋，武器修雅剑，原始逼格一把。沈清秋，向天打飞机！你终于编不下去了吧？我竟是看了这么坑爹的一篇注水文，奇珍异草到处乱长，绝世美女个个倒贴，反派智障从不在线，马上不填毫无逻辑。哼，你们这群天天吹神作的粉丝，真想没法反驳了吧？哼，傻作者，傻文。反驳个啥呀？你不是付费看完的？对呀、啊，一边狂喷还一边追文，你也是个大笨蛋吧？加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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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一！加一我。傻，系统激活，成功匹配指令，杀作者傻子。这是在哪儿啊？我怎么会在这里？你可算醒了，感觉如何？我晕过去了吗？是啊，不知道你怎么回事，好端端的竟发了一场高热。原来这是医院。医院？你睡糊涂了吗？这里是清净峰啊。清净？这位老哥你谁啊？我知道仙盟大会为期将近，你魏征榜首求成心切，可以我们苍穹山派如今的根基和名望。苍穹山派纵使这次清净峰系统突破激活，成功进入世界线狂傲仙魔图，穿书者序号 UV002。 狂傲仙魔图运行环境检测正常，本系统秉持着 You can you up No can no BB 的开发理念，竭诚为您提供最佳的穿书体验，希望对方能将我不是在做梦三流注水文改造成高端大气上档次的经典之作，祝您穿书愉快。 我穿越成这不智障中马文的男主。请师兄，你在听师兄说话吗？成功绑定角色，苍穹山派清净峰峰主，人渣反派沈清秋，武器修雅剑，原始逼格一把。沈清秋怎么会穿成天哪，这个人，他居然是岳清源，苍穹山派掌门人。师弟，头还晕吗？多么面善的一个人，可惜最后被沈清秋那个人渣给害死了。等等，我有什么资格同情别人？下场最惨的是我呀！弟子以往所受之辱，今日特来百倍奉还。谁敢跟洛宾合作？对呀、啊，我要抱兵哥大腿，我要对兵哥嘘寒问暖，无微不至，我要做他们肉的良师益友啊！ OOC 警告、对方现在处于初始等级 OOC 功能冻结、任何违反沈清秋角色设定的举动都将扣除逼格指数。扣除逼格会怎么样？死亡，彻底死亡。